什么叫三宝弟子？要发愿敬畏来记，凡是任何一个生命在受苦被伤害，都是我们的责任。所谓佛教就是保护所有众生的宗教，那起码的条件各位要发愿，我们今天要超度他们，各位一定要发愿，从今天乃至成佛，无论如何都不伤害对方，好不好啊？所以站在我们菩萨界，就算有人杀死我的爸爸，我都不会报仇，因为被杀的赶快消业障，杀人了我们也希望他们消业障，但是绝对没有报复对立之心，这就是佛教的空性大悲心，不可思议。所以这个世界如果要达到世界和平，一定要各位要有这种不伤害众生，而且对敌人都要救他的这种大悲心啊，愿亲平等，这样才是真正超度啊。食物只是一个方便，但是我们这个愿力加在这个食物箱里面，才会产生那个功德力。因为他们被杀是因为他们过去杀人伤害别人，特别犹太人比较傲慢，就像释迦祖全部被杀掉，因为释迦祖很傲慢，看不起琉璃王子，所以琉璃王子做国王以后把整个释迦祖杀掉，但是过去因为他们杀鱼吃鱼有这个因，再加上傲慢的语言，全部被杀掉了。所以各位要发起这样的心，以这样的力量来超度他们，而发念这个发菩提心记，也希望所有众生生生世世不要再有被杀爱别离苦，所以要发起菩提心来一起念。来，诸佛正法甚深重，直至菩提我皈依，愿我所修诸功德为利众生，愿成佛。诸佛正法甚深重，直至菩提我皈依，愿我所修诸功德为利众生，愿成佛。诸佛正法甚深重，直至菩提我皈依，愿我所修诸功德为利众生，愿成佛。